个床真的很大哎。那以后你睡左边，我睡右边，宝宝睡中间。总是不好好吃饭，以后我要每天给你做大餐。老公，你看，弄一弄，还真有点家的样子了呢。好久没有一起吃过饭了，平时你总是忙呀忙呀，我感觉都快记不得你的模样，我好想你。今天是你35岁的生日，是不是自己的模样？
小鬼儿排排坐。防贼防盗，闭门关窗。大鬼儿小鬼儿排排坐。天干物燥，小心火烛。